大家好，李教练。今天我们来讲一个这个叫小飞鸟，叫夹胸的动作。前2天的模特儿视频去参加比赛了所以今天我来给大家做示范我们这儿呢，这个器械叫小飞鸟，就是它两边的距离相对会短一些。那很多健身房就是很宽的那个叫大飞鸟这两个呢，区别的在于你的手臂打开的这个角度。健身房的大飞鸟手臂打开角度相对会大一些那下面我给大家讲一个大飞鸟可能一个小的细节。如果说我们是做一个手臂在大腿前侧下压的动作，这个姿势我们会建议呢站在这个器械的正下方去做就可以了。如果说你想做一个往前的动作，手臂在胸前的动作，那是建议是往前站，而且呢，这个把手是要往下落，是往前，是站在器械的前面做这个动作。很多人会犯的错误是站的会很靠前，然后还是做往下。你这个时候你的这个胸大肌的立线是完全是错的，胸大肌的收缩感并没有特别的明显。大家注意这点就可以。那再讲一个细节，做飞鸟的时候，很多人会胸大肌的感觉不强，为什么大家注意看，我做一个错误动作给大家看，这是错误的示范。我再做一个，大家能看出来这两个动作有什么区别吗？我第一个动作的时候，肩抬得很高，耸肩的。当你在耸肩的位置的时候，你看你的胸大肌是完全收不紧的。如果你把肩沉下去，再收，能看出来吗？这一点非常重要。很多人做飞鸟，你的肩是很不由自主的是这个方向，一定要把肩沉下去，然后再收缩，非常非常关键。你小伙伴们自己去体会一下，沉肩这是第2个细节。第3个。我们一般很多教练或者说在教我们做高位下拉的时候，会要求挺胸做挺胸做。但是大家注意，有没有看过健美比赛？健美比赛里面的有一个正展胸大肌的动作是什么动作？含胸挤压胸大肌的动作。为什么？这个是什么意思？其实你含胸的时候，你的胸大肌会收得会更紧。那其实我们在做飞鸟的时候，有一种技术是可以含胸做的，大家可以试一下。其实理论上，你含胸的时候，当然这个需要你有一定的训练经验你有一定的肌肉量有一定的肌肉收缩感，含胸收缩感会更明显。小伙伴们可以自己试一下，给大家介绍几个细节的点。如果你是一个初练者，当然是不建议你做含胸的动作的，以正常中低位去做就可以。如果你是有一定训练经验的，有一定肌肉形状的，建议大家尝试一下含胸去做，效果非常好。